请问今年适合买房吗？今年打死别买房，哪怕得罪丈母娘。可不光是我自己这么说啊，就连马云都说，买房必赚的那个时代已经过去了。听完我下面的三个观点，保证让一头雾水的你马上醍醐灌顶。第一，从目前来看，买完二手房，大部分都得砸自己手里。原因很简单，你像提高了二手房的交易税，还有5年之内不让再次过户交易这些政策，有意的倾向了让大家去购买新楼盘，因为只有新楼盘才能带动更多的产业链，比如家具、装修、建筑、建材、地皮、电器、生活用品等等。那二手房能带动啥呢？作用微乎其微，对吧？第二，自从房价涨高以后啊，年轻人靠工资根本买不起房。为了能赚到更多的钱，人口都流向了北上广深这种发达大城市，普通地区的年轻人越来越少，人都没有了，盖那么多房子卖给谁呢？2017年，我国统计出来的闲置房就已经多达了6500万套，这两年估计会更多。在普通城市里，就算房子疯狂降价，都不见得会有人买。比如鹤岗的房价跌到350元一平，燕郊也从2年前的4万一路暴跌至了2万一平。估计之前那些炒房者现在只能掐着人中才能勉强的活下去了。第三，听完上面两条，肯定有聪明的老铁想去大城市买房了，对吧？哎，对不起，央行一招就扼杀了你的念头。从年前开始啊，各地的银行都把买房的利率涨得是贼高，比如广州直接把房贷的利息调高了15%，这相当于假如同样是贷款30年买一套价值300万的房子的话，今年买要比去年买每年得多还8000块的利息，30年下来要比之前贵了将近24万，你觉得合适吗？咱们眼下的实际情况，买房比以前贵了，但到手后很难保本，想抛售出去除非你血亏。从现在开始请珍惜你手里的现金吧。经济寒冬来了，储备点粮食比房子更加重要。虽然过几年你手里的现金也会贬值，但最起码那还是现金，而你的房产可能根本没有变现的机会，它变成了真正意义上的不动产。所以啊，不要再怕得罪你未来的丈母娘了，一定要认准当下形势。